你的真我状态是什么样子？你见过它吗？请你给我3分钟的时间，我将带你去探索你的潜意识，见到你的真我状态，并且疗愈它。在开始体验前，有2个注意事项。第一个，接下来的体验你会非常安全，所以你需要对我完全的信任。第二个，每一次心灵之旅都是与潜意识沟通的绝佳时机，所以请你放松和专注下来，先点赞后体验，养成好习惯，开始今天的心灵之旅。请你在一个安静又舒适的环境下进行，可以躺下，也可以坐下，慢慢地闭上你的眼睛。当你闭上眼睛的时候，感受到一阵放松的感觉，在按摩你的双眼，每一次按摩都会缓解掉眼睛的疲劳和压力。发挥你所有的想象，你正走在一条宁静安全的小路上，在小路上每走一步都会让你进入更放松的状态。阳光会照向你的身体，从你的头顶开始，放松和温暖你身体的每一个部位。放松你的头顶和你的五官，放松你的脸颊和下巴，放松你的颈椎和肩膀，放松你的胸腔。你的呼吸会越来越平稳。放松你的背部和背部的肌肉，放松你的小腹和你的肠胃，放松你的腰椎和尾椎，放松你的双臂和双手，放松你的双腿和双脚。你已经处于最放松的状态下。小路的尽头是一扇金黄色的城门，你已经走到城门前，请你仔细观察城门的大小，城门的样子。当我数到3，你会用你的方式打开城门。在城门的背后，是让你感到安全和舒适的地方。在这里，有一个人正在等你，而他就是真实的你。1、2、3，请你仔细观察他的样子、年龄和穿着。你看到他时有什么样的感受？你可以站在原地，也可以慢慢地靠近他。请你感受他的情绪，他是自信和勇敢的，还是脆弱和无助的呢？我会给你一点时间，他会带你去做一件他想做的事。而在这个过程中，请你保持倾听、包容和理解。你会清晰地记得你们在一起的时光，也会感受到情绪的释放。你可以选择给他一个拥抱，或者独自离开。当我数到3，你会带着最放松的感受回到现实中来。1、2、3。本视频建议反复疗愈使用。朋友们，我们经常会听到降服其心、善用其心，但是你知道什么是降服其心和善用其心吗？无论是降服其心还是善用其心，它的本质都是从不同的角度在关照这颗心。未觉之前的心与觉后的心，只是角度变了，呈现的结果也各有不同，但那个究竟的本体却都是一样的，从来没有改变过。有观察者与没有观察者所呈现的光的粒子运动规律是截然不同的，但光本身还是光，只是外部的条件在改变。之所以有个体和整体的分别，是因为在特定的时空条件之下，不同的频率呈现出了不同的相。在觉悟之前，外在的物质环境决定内在；在觉悟之后，心可以转万法，其本质是你拿回了本就属于你的力量，以信念重塑世界，升华人生。如果接下来的话对您有所帮助的话，请在离开前按个赞给我响应，在评论区留下以信念重塑自己。我们应该都听过，
这样一个古老的创世传说，那就是盘古开天辟地。很多很多年以前，当天和地还没有分开的时候，宇宙只是黑暗混沌的一团，像一个大鸡蛋。人类的老祖宗盘古就孕育在这个大鸡蛋里，他在大鸡蛋里呼呼地睡着，一直经过了18000年。有一天他忽然醒了过来，伸伸胳膊和两腿，只听咔咔嚓嚓一阵巨响，把蛋壳给蹬烂了。那些轻而轻的东西缓缓上升，变成了天；重而浊的东西慢慢下沉，变成了的。天和地初分，许多地方粘连不断。盘古去找来大斧和凿子，左手执凿凿，右手拿斧砍，不久就把天和地完全划分开来了。盘古开天地，再合起来，就头顶着天，脚踏着地，站立在天地的当中撑着。盘古在天地之间一日九变，智慧超过了天，能力越过了的。天每天升高1丈，地每天加厚1丈，盘古的身子也每天增长1丈。这样又过了18000年，天升得极高了，地变得极厚了。地去天之间有9万里，不知道又经过了多少年代，天和地巩固了，盘古却倒了下来。累死了盘古死了以后，周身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他呼出的气化成了风和云，声音化成了雷霆，左眼变成了太阳，右眼变成了月亮，手足变成了大地的4极，身躯变成5岳山脉，血液化成了江河，经脉化成了地理，肌肉化成了田地，头发和胡须变成了星星，皮肤和汗毛变成了花草树木，牙齿骨头化成了金属和岩石，骨髓化成了珠宝和玉石，身上出的汗也化成了雨露和甘霖。总之，盘古用他整个的身躯创造出了天地宇宙和自然万物。老祖宗的智慧早就将这个最纯粹的天道法则如是呈现给了我们，只是未觉之前，我们只当成了一个神话故事来看待。事实上，我们每个人的本来面目都是盘古，每一个属于我们的宇宙人生都是由我们的内心最真实的显化，站在我们自身为中心的视角，万事万物都最直观地呈现着我们想要体验的一切。可能因为我们的心电系统思想体系不同，每个人的个体能量频率才有了分别，进而分化出无穷无尽的体验可能。以钟表为例，钟表代表的是一种近乎于完美的精准，而这精准背后是无数个齿轮相互作用的结果。每个人都是这个宇宙巨大机器中的一颗齿轮，能量越大的这颗齿轮的影响力越大。它轻轻地转一下，其他能量层次远远小于它的齿轮，就会被动转动好几圈，由大到小，以此类推。也就是说，天地万物根据能量层次的不同而互相影响，互相干预着，本来就是同一体的，但往往最终产生决定性作用的都是相对而言更大的那个齿轮。在3维空间的世俗角度，人们树立了种种能量标准，比如打斗时，谁的武力强，谁的自由度就更高，在农民之间，谁的田地多，谁更富足，再到国家力量，谁的军队实力更强大，谁就更占据国际局势的主导权。殊不知，这些出现在不同历史时期的所谓的能量大的设定都并不究竟，那还只是人的维度，
更高的如同神一般的力量，就是我们的心力、业绩、念力。这个看不见摸不着的力量，于无形之中操控有形，是天地之间最究竟的力量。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你可以理解成人要向地效法，寻求规律。地求法于天，求法于道，道求法于自然。这里的求法不是主观意识的有求，更确切地说，是影响自然产生了道，影响了天，天影响了的影响着人。换句话说，人想要寻求大道，寻求真理，就要从天地自然之中去探索。殊不知，探索的结果却是自己的本来面目，与这天这地，与这自然万物无差无别。当你的意识层面深刻认识到这个道理，即是明心。当你的身体深刻感受到了这份圆融于万物的空性，也即见性。明心加见性，也即开悟，正是认清了世界的终极真相，转迷为悟，超凡入圣。而这也才是刚刚开始修行，在更高的维度提升自己的能量，提升自己的自由度，提升自己的齿轮影响力。我们为什么烦恼？我们为什么无法解脱？如果你是这天地之间能量最大的存在，如果你是那个自由度最高的齿轮，如果你成为道本身呢？因此求而不得的本质，是你内在的匮乏欲望与执着，在不断消耗降低你更本质的心念力量，导致你的齿轮越来越小，自由度越来越低，能量大过你的，总能影响到你，你又如何实现自己的目标呢？如果这世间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影响你的信念，那份无以复加的坚定与决绝，就如同这世间最强大的动力，只心一处，无事不办，只将一心做万事，莫把万事万心死。如果不深刻领悟，决定你人生命运的终极钥匙，就是你那圆满无瑕的心，而错误认为拥有更多的金钱财富、名望地位，那么被拥有这份力量的人捷足先登，也只是必然中的必然。善用其心的本质，就是要借助道的力量，来自由显化你所要的一切，以心转境，而非被境转道。心力交瘁，能够证悟，罗汉的果位就已经断，除了烦恼性，脱离了轮回。即使他什么都不做，不去讲法不道，不去行善布施，依然在深刻影响着这个世界，将这个世界从更大的负面能量中平衡到正向能量那一面。这就是加持力，也是无为的心念力量的具体显现。要做点什么，必须有为，这本身就是三维空间头脑造作的产物。如果你真的在理上了悟圆满，又在色身上转化到了圆满，那么你就是真理本身，你就是佛。只有在这个时候，你成为那个最大的齿轮，拥有了最高的自由权限时，你会发现这样一个事实：这个宇宙，这个世界，这个人生，一切人事物都不过是你的一念。更确切的比喻是，这如同一部巨大的长篇影视剧，一切存在都只是作为造物主的创造而已，只是这个造物主也即你，来到了你所创造的这个虚幻世界，你体验了你的创造，一切皆是你的新的创造，一切也皆是为你而存在的体验。你本就是一切存在的意义，这就是你打造的超级无比巨大的游乐场。
每个人都在体验着佛所设计创造的游乐项目。有的人喜欢玩海盗船，有的人喜欢玩过山车，有的人喜欢玩旋转木马。作为这个人生游乐场的终极设计师，你可以选择置身于游乐场之外，俯视观看着每个人在游乐场尽情体验他们想要体验的一切，又可以自己也身处其中，体验着自己所创造的一切。觉悟之前是无数种游戏体验项目，觉悟本身也是无数种游戏体验项目，觉悟后又是无数种游戏体验项目。连佛菩萨那普度众生的神圣使命，也不过是这个巨大游乐场中向所有人开放的体验项目而已。凡在游乐场之内，一切的意义都只有体验本身；游乐场之外，则超越了体验。而以上这样的认识，只有你成为圆满本身，才能真正理解。嘴硬也没有用，你知道自己内心的自由度早已被这三维空间的头脑牢笼紧紧锁住，甚至连开悟都有可能，只是小我造作出的幻象与虚无。老子说是以圣人无为，故无败，无故无失。民之从事，常于积成而败之。慎终如始，则无败事。是以圣人欲不欲，不贵难得之货；学不学负众人之所过，以辅万物之自然，而不敢为。故圣人云我无为，人自化我好静，人自正我无事，人自负我无欲，人自朴。很多人都错会了老子的无为。无为不是作为，而是以一种更高维度、更究竟的方式在有为。这个无为不是三维空间的为，是源头维度的心。无为即是心，是空是无极，有为即是相，是有太极。既然万事万物都只是我的一念，都受到我这颗最大齿轮的影响，那么凡夫欲望强，不是凡夫欲望强，实则是我的欲望在膨胀，而我内心真正的清心寡欲了。凡夫自然而然会被这股看不见的力量所深刻影响，在他们看来是莫名其妙的变化了。这种莫名其妙的本质是齿轮，相对于圣人，更小的所谓凡夫在最大齿轮的加持下，能量层次提升的结果。因此这个正悟天道法则，掌握天地最高自由权限的圣人，可以入世成为一名治世能人，也可以隐逸天地之间，默默改变自己的内在状态，进而在更高的维度实相上干预影响三维空间的众生。所以老子站在拿道元满能量的圣人角度，对待世风日下礼崩乐坏的凡人社会，所强调的是无为而治，是在传递更深层次的天道法则，运作规律，也即弥及一切，一切即你。你内在越圆满，外在的一切自然也就越来越圆满。所以只有达到了这个圣人佛菩萨的智慧高度，才能真正活在真相之中。而无名的众生迷失在了游乐场中，忘记了自己才是这个游乐场存在的意义本身。又或者说，众生也只是想体验众生这一角色的佛，不打破三维空间头脑的惯性，是无法真正理解时间、空间以外世界的游戏规则的。如果连游戏规则都不了解，也不知道如何提升自己的能量与自由度，最终当然只会更多的体验失败、苦难、痛苦、折磨。好在痛到极致了，他也就不想玩这游乐场的游戏了。
也就记起了它的本来面目。我们每个人都是盘古，为了各自想要体验的人生开天辟地，所遇到的一切人事物，皆如同你的血液、骨骼、牙齿一般，是你本心不可忽视的一部分。当你觉悟真心之后，起心动念的显化力量会愈发显著。原来不是外在的偶然发生，而是内在力量达到一定高度时的必然显化。我们的心切切实实地改变着我们所遇到的一切，我们切切实实地走在了心想事成的道路之上，我们切切实实地感受到了当下即是极乐净土，当下即是天堂的深刻奥义，切切实实是身与心的合一，是最真切而纯粹的感受，是无法被你的小我能够造作、僭越染浊的究竟圆满。很多所谓的修行人，是小我编造出的另一个冠冕堂皇的自欺欺人而已。觉悟的本质，就是要断烦恼心与小我的坚决了断。心不死则道不生，小我死了，那个本来面目才会出现。而很多修行人将杀死小我的权利交给了小我，那结果是什么？小我为了哄你开心，编造了一个虚幻的修行经历，虚幻的功法，虚幻的境界，虚幻的提升。当你被逼急了，真的想要杀死小我的时候，他也会非常狡猾地装死。有些时候，妄念窒息并非真的杀死了小我，只是他暂时闭上了嘴。此空非真空，也就生不出真正的妙楼。小我不死，你根本无法全然地相信，那所谓的灵感，到底是来自上帝的指引，还是恶魔的低语？那些假修行的人，将比不修行的人更苦。当然，真正圆满的内心也会如诗说那，何尝不是一种体验呢？法之究竟与圆满，在我们这个时代而言，有无数得道的圣人为我们传递觉悟的高维智慧。可是你真的分得清楚吗？哪些是开悟的人说给开悟的人的？哪些是开悟的人说过这样没开悟的人？哪些是开悟的人说给那样没开悟的人？又有哪些是没开悟的人说给没开悟的人的？法无定法，就在于法的存在。意义就像是一把钥匙，天然就是为了打开相应的锁，锁就是烦恼是问题。钥匙打开了锁，锁消失了，钥匙也就消失了，法也就失去了意义。太多的假修行人背了一身的所谓的法，所谓的钥匙，在众生面前炫耀，你看我的钥匙多牛，这是释迦牟尼佛的金刚经，这个钥匙多牛是老子的道德经，引经据典，不亦乐乎。可是你这么多钥匙都没有开你自己无名的锁啊，你自己的锁都没有开，又怎么可能真正拿着法开别人的锁呢？你自己都没开悟，却在传法布道，又怎么会真的有人因你而觉悟呢？这一身的钥匙，一身的法，反而也成了一种无明与执着啊。欲照见本心，必先要认清自身的贪嗔痴慢疑。这是说给刚刚想要修行、刚刚开始认识真理认识到的人的。对于已经在所谓的修行生活中摸爬滚打的人而言，唯一能够真正让你醒来的，从来不是修行的法门，而是你从来都没有深刻意识，且认同你本来就是圆满本身，当下100%地相信自己本就是佛，而不夹杂一丝一毫的头脑与思维。烦恼当下断灭，除此之外，
也只是为最终这一刻所做的准备。物本身就不属于三维空间的，头脑逻辑是跳出三维空间进入高位，进而回到源头的时空隧道，或者说直升梯。你越放弃头脑，这个直升梯升的维度越高，完全放弃三维头脑的羁绊，当下即入佛的知见。三维空间有时间空间，有逻辑，有因果，有好坏对错，有无穷无尽的理由。而在源头，没有时间空间，没有逻辑，没有因果，没有好坏对错，更没有无休无止的理由。物就是链接这两个维度空间，实现灵魂质变的那个通道。与其用头脑的小我自以为是的到处抬杠，不如看清自身的狭隘与无明，用物这把钥匙开你内心最后的那把锁。锁开了，心也就开了，心开了，也就发自内心的开心了。修行觉悟就是这样，前99步难上加难，最后一步简单到不能再简单，丝毫不需要费一丁点力气。只是多少人却把这最后一步看作万丈深渊，望而却步，只不识凡夫，跳下去的都成了圣人。你说呢？你一定知道电视机可以通过调整频道接收到不同的画面，但是你知道人的身体也可以通过调整频道看到不同的现实世界吗？如果你想通过身体的内在能量调频，不断地看到好人好事，财富成功在你身上发生，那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看完，它可能会彻底改变你的人生。我会详细地讲解一下什么叫内在能量，什么叫能量调频，你的内在能量和现实世界的关系是什么样的，怎么正确精准地对身体进行能量调节，吸引显化你想要的。我猜你一定有过这样的体验，在冬天里呢，你靠近一个火炉就会觉得很暖和，你甚至不需要用手去触碰，隔空就能感受到，对不对？这就是火炉的能量。这个能量呢，用三维世界的肉眼它看不到，但它已经通过基本的粒子振动、扩散辐射，让你感觉到了。其实咱们宏观世界存在的一切人和物，时时刻刻都在向外部扩散辐射着带有各种信息的基本粒子，它们不断的振动，吸引、干涉、纠缠、聚合，促成事情的发生，物质的显化。比如我们常说的夫妻相，就是一对男女在一起久了，他们就会越来越像。那什么是人的内在能量呢？为了方便你理解，我姑且这样下定义：你时刻不断地向外扩散、辐射带有你某种倾向的信念和情绪信息的，能够影响外部人和物的粒子波。想象一下，你扔一块石头，那个水波的涟漪，一层一层的不断地向外扩散的那个样子。这么举例子吧，你老婆一个眼神，甚至都不需要讲话，你就能感受到她有没有在生气。公司里来了一个新同事，你光看他的长相，你就觉得很讨厌，不想靠近，说不出哪里不好，就是看着不顺眼。一个满身刀疤的黑社会大哥在你身边，一句话都不用说，你就会觉得浑身的不舒服，想赶紧躲开。这些人呢，没有跟你讲话或者互动，跟你隔着一定的空间距离，已经把带有倾向信息的能量传递给你了，让你感知到了。所以说，人的内在能量是真实存在的，而且威力巨大，你用得好，
利人利己，甚至可以改变人生。你用的不好，伤人伤己，甚至毁了人生。那我们想用好那些能量，就一定要了解另外一个东西，叫做能量频道。什么是能量频道呢？你可以把自己想象成一台电视机，这台电视机有各种频道，每个频道显示着不同的画面。你调到电影频道里面呢，呈现的就是电影；你调到新闻频道那里面呢，呈现的就全是新闻。我们人体内在的能量呢，也是如此。只要我们随时把自己的能量调到正向的高频能量频道里，我们的状态就越好，吸引显化好人好事、财富成功等等，这样的能力也就越强。反之呢，就会越弱越差。那什么是正能量？什么是负能量呢？举个例子，像和平、喜悦、爱、宽容等等，这些全是高频正能量。像自卑、内疚、恐慌、愤怒等等，这些全是低频负能量。一般没有觉醒的人呢，他遇到坏事，大多都会陷入负能量的频道里，不能自拔。从此以后，言行举止都散发着这种负能量，进而吸引了更多不好的事情，又导致了更多负能量产生。如此就这样一直循环，直到整个人变成了一个负能量的体质，变成一个可怜的苦命人。你有没有这样的经历？有的人你一看他就觉得很不舒服，很可怜，戾气重，苦瓜脸，倒霉蛋，像死鱼一样。而我观察身边的一些高人，他们最厉害的地方就是掌握了一手能够对自己的内在能量进行转念调频的技术，处处逢凶化吉，遇难成祥，一顺百顺，好运连连。他们遇到坏事的时候，会特别敏锐地觉察到，并快速地调整，始终让自己处于正能量的频道里，绝对不会滑向负能量的频道里。他们安住在专注、智慧、平静、觉知合一、慈悲、宽容、全然负责的能量频道里，让坏事到此为止，不再蔓延，不再循环，不再造作更多的因果。同时把每一件坏事看作一次宇宙对他的提醒，以这件坏事为起点，做出最优的策略，最好的改变，最有品质的回应。这些人呢，长期处在正能量的频道里，好像就得到了上天的庇佑一样，经常有好事发生，坏事就很少了。即使有坏事发生，他也能妥善圆满地化解，不种任何的新的厄运种子。希望所有看到这期视频的朋友们，要时刻内观，摆脱大脑二元对立思维的控制，保持神性意识觉知在线，时刻敏锐地觉察自己所在的能量频道和能量状态，不要陷进负能量的频道里。请记住下面的话，所有命里可能会发生的厄运，都只是种子，种子开花结果，它需要阳光、雨露等外部这些条件。厄运种子的外部条件，就是你长期在体内持有的愤恨、懊恼、悲伤、恐惧、贪欲、冷漠等等这一堆的负能量。厄运种子以你的负能量为食物，不断地壮大，请千万别再用负能量滋养它了，让自己的人生始终有80%的时间处在正面的高频能量状态中，这样你人生就会非常积极正面了。而这就是人生快乐和成功的秘诀。非常感谢你能看到最后，希望可以对你有所帮助和启发。